有那种一定要打的怪，就是术士，术士一定要打，材料之后会用到，突破之后用到，还有那个很大只很壮的要打。啊，这个松果的话一定要捡，因为之后做那个土豆饼会用到。啊，这个花要用冰系才可以开，可是我没有。就这个术士啊，有遇到一定要打。这只五星角，这只就五星角，很强。火刀哥，騎士団は仕事の効率が悪すぎる。可以顺路踩一下传送点，之后比较好过。就这个十等，这个一定要打，有看到的话。五番、火を吹け。ウサギ伯爵。这里一定要来，可以领这个奖励，之后可以接每日任务。这里是新手区嘛，这个框起来的地方就是我们第一个开的区域，然后这里是新手城，然后我们要出来拿第一个就是封神筒的新手区的封神筒的所有位置。那传送到之后往这边走，是用幸运草标记起来。大家要记得一件事情，我们的地图标记总共只能有99个，每开一个新的区域的时候记得把封神筒拿完，这样就不用浪费标记来标记封神筒的位置，拿完之后再把它取消掉。标记要省着点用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后面要拿来标水晶矿，水晶矿会很缺，你会跟朋友一起组一个采矿小队，所以如果你拿来标水晶矿的话，就可以加快小队的效率。那我们小地图上面会有小星星，那个就是有重要东西要拿，记得来拿，这个可以赶快来捡，这可以加我们的体力，我们到时候跑图会比较快。那我们先传到这里，看看地图。第一个大概是在这里，但是我们刚刚已经拿过了，大约是在这个地方。拿封神筒很重要，是因为封神筒会加我们的神像的等级，然后神像的等级就会关系到我们补血，就是可以补多少。然后还有一个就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那个星星？就是小地图上的星星，哦，在树上，在这里，树上，这个爬树才可以拿到。大家平常就可以收集这个封神筒，先不用急着过主线，反正过到后面的话一定会卡等，卡等就要去做支线，支线如果又做完的话，就要来找这些东西，封神筒啊，还有宝箱啊，所以我会先把新手区的封神筒都拿完，才不会等一下都忘记哪一区有拿，哪一区没拿。然后你上来这里之后，顺便把这个射一射。这个有没有？这个是点火，它会触发激光。有三个火把，把它点起来。哦，第二个在这里，还有一个在这里。哦，第四个还有第四个。开这个宝箱可以拿到原石，有没有？还有风之印，这个很重要。原石我们是拿来抽角色用的嘛？那风之印的话，我们到时候可以在商店里面换那个风主角的，就是他要生命之做的东西。或者是换那个单手剑的原配，那个可以直接锻造四级的武器，四级的单手剑，传这里或这里都可以。传这里是比较方便，因为你可以跳下去。传这里之后往这边右边走，湖这里还有一个封神筒，这里的话慢慢爬就好了，不然会出包哦。因为刚开始我们体力不会那么多，然后在这边回一下体力，然后这里就可以冲了，跳上来，这里一个。下面有一个宝箱，顺便把它拿一下。这个术士只要看到都一定要打，因为这是你后面升角色要用的材料。然后下一个的话是在这个位置，大概在这个位置，我再传回来就好。下一个大概在这个位置，要从这个地方，等一下可以直接用爬的，或者直接用飞的也都行，我是都会用飞的，能飞就飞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我们下一个封神筒大概是在这个摘星崖的旁边，这个很高，所以这边是爬不上去的，所以我们就一样传回来这里，这个点很重要。然后往上走，在这边
我记得是要飞吧？哦，在这里，这个落下攻击就会捡到了，把这个石头敲碎，要用大剑哦，大剑落下攻击才行。然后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也在这附近，最后一个大概在这里，在千峰神殿的附近，千峰神殿的东边。上面这里有这个火的封印石，顺便把它射爆。这个要雷系的，但是我们现在没拿到雷系的角色，好吧，只要记一下就好，等下再来过。好，那这样子新手区的这六个封神桶就捡完了。那这里还有一个隐藏宝箱，把左边这一些木桶都打爆，总共有四个或三个木桶，就有一个隐藏宝箱在这个平台。那气球尽量把它射爆，因为会有这个宝箱可以捡。第二区的那个封神桶，我下次再跟你们讲怎么拿。对，然后开了这个之后，就可以把你刚刚收集到的六个，然后加一开始新手的，总共七个，全部供奉上去，然后神像就会升级。问这个七天神像，然后可以把这个直接调到 100%， 这样你靠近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帮你回血。然后神像升级可以增加我们的体力上限，会刚好四等，还可以获得原石什么的，风之印啊。那这个蒙德城呢，有三个华丽宝箱，一定要拿，因为华丽宝箱非常的稀少。那第一个呢，在这个骑士团上面，然后他那里有个船点可以顺便踩。那有的人是用爬的爬上去，那我自己的话是用飞的，直接绕过来这里飞。要慢慢爬哦，然后他这种方都可以休息一下，反正慢慢爬一定可以到了。把这个船点踩完，然后在这里，船点旁边这里第一个华丽的宝箱，华丽的宝箱非常的稀少，所以一定要捡。而且华丽宝箱会提供十个原石。那第二个呢，在这个屋顶上面，这个就不用慢慢爬了。然后这里有一个钟，如果体力不够的话就慢慢爬。那因为我刚刚已经有去交封神桶了，所以体力是够的，太好了！拿到狂战士的断羽，狂战的套装还蛮强的，前期来说算是强的装备。然后直接往这个女神像这边飞，然后女神像之后到了往左边这边走，左边的台阶这里有一个光圈，摸到它之后右边会有一个圈圈。然后它就会出现在这里了。华丽宝箱喷的东西都蛮好了，又有一个狂战计时器啊，给主要输出的话很好用，可以用到30等之后。那如果想看到更多原神的影片，请点右上方资讯卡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打开小铃铛哦。大拜。